一棵枝干榆树，2年前防波进行高位育根，原本是做双干培育，现在长成了多干。先看看根的生长情况，再确定它的造型。把底部的土去掉，这个根盘已基本形成。像这种高压培育的树桩，一旦把下面的主干断掉，整个树会出现供氧不足。提高存活率，一是要去掉树叶，减少蒸发量；二是要留复性土，保留须根的完整。这个就是原来的根，先把它锯下来。把这个接口磨点泥，防止它的水分蒸发。不要直接填上土，把它盖点东西，避免暴晒会很快发出芽来。这些是新长出来的树干，这个就是原来的主干。新的树干长出来，从根的基部对它们做了一个基本的定位。其实很简单，将干枝间撑开，形成一个多干组合的空间。先不要管它们是几个，多留点树干，在制作丛林时选择性会更大。这个环节是培育连根丛林盆景最早也是最关键的一步。在这个培育过程中，对树干稍作定位就可以进行放养。同其他树桩培育一样，放养阶段主要是养根，但放养不是放而不管，养根的时间要大于树干成型，要多关注树干的粗度，尤其是由粗细不等的树干组成的丛林桩材，要以主干为参考，按丛林培育的要求把它们剪短，然后再继续放养，直到根盘成型。用这种方法培育树桩，既不影响根的生长，也加快了树干的成型。在制作丛林前，先把多余的枝条剪掉，让树干显露出来，才好进行布局。现在这一盆是按高干丛林进行造型的，树干1/4以下最好不要留枝条，一是遮挡下部的空间，丛林不通透；二是下部留枝条，视觉上会影响树的高度。像这种枝就不要留，出枝位不理想，形成也不自然。这里就是偷懒的结果，铝线全部陷进去了。遇到这种情况，不能把铝线硬拿出来，这样很容易损伤皮层，造成枝干的枯萎。保留上层须根的土。对这些粗根要依据上盆的情况把它们剪短。我还得重复一遍，粗根基本没有吸收功能，留长留短都靠发出来的须根吸收养分。剪得果断，以后就不需要返工。像榆树这种厚皮植物，最好是抹点这个东西，一来杀菌，二来使结口收缩更快。放了半天时间，结口基本干了。再种就不必担心流浇，但是种好了不能立马浇水。制作这种丛林，首先要确定好主干的地位。
我说的这个低位主要是主干的位置，像这个主干从第一级过渡就形成了一个大角度，立这个主干时就要充分考虑这个过渡点树干上下部分的平衡。简单来讲，就是重心要稳。主干过渡点上端直立，转一个方向看，这个主干过渡点的下端与副干及其他树干形成了同一个倾斜方向，这一点非常重要。丛林盆景树干的倾斜方向相同，能更好地呈现出丛林盆景的动感。把它放在盆中试一下。先找准主干上下的平衡点，一是主干及其他树干留多高与盆搭配，二是整个树桩在盆中的重心位。盆不仅是重要的器物，更是表现树桩成型的载体。树与盆恰到好处的组合，才能更好地呈现你所要表达的意境。